台南郊区的建筑工地在一片灰蒙蒙的尘土中苏醒，刺耳的切割声与重型机具的咆哮交织成劳动阶层的日常序曲。在一片钢筋水泥的硬核世界里，9年级女孩那台装满冰凉饮品与热腾腾餐点的发财车，如同荒漠中的一抹亮色，缓缓驶入碎石遍布的泥泞路面。这场关于热血创业的华丽冒险起点竟如此意外。曾经她只是在那盛夏的正午拎冷饮去探班男友，在那种足以让人窒息的热浪与机械轰鸣中，她第一次看见那些穿梭在各个工地缝隙里的神秘身影。人们称这群人为小蜜蜂，他们用一种极具穿透力的叫卖声，在最艰苦的劳动现场搭建起一座短暂的休息绿洲。那个瞬间，这名拥有精致脸庞的女孩在脑海中勾勒出不一样的未来蓝图。她依然收起那些华丽的洋装与高跟鞋，在那种同龄人还在迷惘的年纪里，一头撞进这个充满汗水与灰尘的硬态江湖。创业初期的日子过得比想象中还要艰难百倍。当她第一次站在那群满身尘土、眼神锐利的粗犷汉子面前，原本预演过无数次的叫卖声竟卡在喉咙里，发不出半点音讯。在那种阳光直射的柏油路面上，他尴尬地看那些挥汗如雨的工人们投来疑惑的目光。在那种从零开始的自尊磨合中，他强迫自己在那种充满烟味与槟榔香气的阳刚世界里找寻立足点。他开始学习如何精准掌握工地的作息规律，学习如何在那种嘈杂的环境中喊出最响亮的问候。她不再是那个需要被呵护的娇路女孩，而是在凌晨3点就开始备货，独自搬运数十箱沉重饮品的钢铁阿妹仔。在那种足以让手臂酸痛到颤抖的日常修炼里，她用那双被冰桶冻得通红的手，强行撕掉了社会对9年级生的标签。在那种充满油漆味与水泥粉尘的空气中，她正用行动写下一段关于跨界奋斗的长篇史诗。随着时间在无数个烈日与暴雨中推移，那台发财车的喇叭生成了工地上最受期待的生命回响。原本冷漠的工头与沈默的杂工，在那份真诚且温暖的服务中被彻底融化。他们亲切地称呼她为工地女神。这份荣耀不是来自于靓丽的外表，而是来自于她在那种极端环境下展现出的专业与坚韧。她开始在社群媒体上记录这些劳动阶层最真实的血汗日常。在那种被烈火熏黑的缎面里，在那张张布满皱纹却充满生命力的笑脸背后，她看见了台湾这座城市基石最动人的温情。这不再只是为了赚钱而奔波的生意，而是一场关于理解与尊重的社会观察。他在那份充满勃朗咖啡与维士比香气的对话中，触摸到了这片土地最深沉的脉搏与韧性。那些看似粗鲁的汉子会主动帮他搬运重物，在那种无声的默契里，构筑起一座充满人情味的防御垒壁。当夕阳将钢筋森林染成一片血红色的壮丽，雨还独自坐在发财车的驾驶座上，看那些收工后疲惫却扎实的背影缓缓散去。他看着自己那双长满细小伤痕且粗糙了不少的手掌，眼眶中闪烁住不曾对外人道出的辛酸与骄傲。这场从探班男友意外开启的创业传奇，在那种永不妥协的热血坚持下，终于绽放出最绚烂夺目的生命光芒。他重新定义了这个被边缘化的行业，让社会看见了9年级生在那种最草根的环境里，依然能开出最震撼人心的人格之花。这段关于工地女神的长篇长卷，在那份充满汗水味与笑声的坚持中，正翻开最精彩且充满希望的下一章。只要那声响亮的叫卖声还在工地回荡，这场关于梦想与劳动的史诗就不会在那片尘土飞扬中落幕。